Hello， 要什么？要黑椒肠一个，1人，2人，yes，也1来 ，Hello， 黑椒肠蛋皮肠。稍等啊，黑椒肠蛋皮肠，行，那我先给艾瑞送啊，来，贼开心。他有1人的时候，他就变 I 人。他就变 I 人，对哦，那我们这1人包裹。蛋皮肠、黑椒肠，对，呀，都切是吗？好嘞，宝贝要饼吗？要。好嘞，来一份儿加份饼。宝贝，饼是热的啊。好的，哎，我俩一会儿就吃。靠谱。回去万一凉了哈，微波炉热一下更好吃。做一天了就会吃这个。哎呀，谢谢宝贝。我跟你讲，今天我第1个顾客告诉我，他非逃课来的。我是翘班来的。嗯，我第2个顾客跟我说他翘班，你是第3个。我也是翘班来的。妈耶，谢谢宝贝。然后来一个猪蹄儿。